觉得那也很多本真光，是显文，为了真，是因真光，多见多闻，关键以坚固，无故不亲近，知己知彼，将心比心，就逢知己因。西向回应，相是满天下，知心能见。相逢好处处相识，到老终无缘现身。近水知心，近山是鸟音。一江一退山溪水，一帆一浮笑人心。运气紧紧贴，是来贴书紧，读书是容易，一注这千金。风云切锁山分化，唯可晨跑一片心，一片心。有意在花不发，无心插柳情音。花虎花皮难花骨，知音知面不知心，钱财如粪土，因以这千金。流水下潭非有意，北远处修本无心。当时又不等高望，随心东流海洋深，路遥知马力。数九见人心，两人一般心，有钱看买金。一人一般心，有钱看买真。相见已太好，久住难为因。马行无力该因手，因不风流这为贫。要因不是饥寒不会要因。是亲不是亲，非亲就是亲。美不美，乡中水；亲不亲，故乡音。樱花又怕春光老，岂可教因望独春。相逢不应，空归去。洞口桃花谢笑音，红粉佳人后变老。风流浪子莫交贫，在家不会迎宾客，出入方知小知音。望今有家，恶为有金，客来主不顾，因空是金。贫气闹市无因闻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虽因背后无因说，乃个因钱不说因。有钱到尽意，无钱亦不尽。不信当看因终究，辈辈相传有钱因。哪里有钱，真属安心。来如风雨，去属为亲。像江河浪推前浪。是相信因善教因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向阳花木早逢春。故因不见近时月，近月春近照顾因。先道为君，后道为亲，莫道君行走，见有走行因。莫信之中之西方。因不因山中有这树，世上有知音。世间只有业，莫怨太阳偏。大家都是民，半点不有因。一年之计在于春，一之计在于阴，一家之计在于和，一生之计在于亲。这因之心这己，属己之心属因。小口如瓶，放逸如亲。宁可负我，切莫负因。在山是种树，第一莫起身。
富身有可见，因素不看清，来说是非者，辨识是非因，愿修难就见好，愿亲不如近邻，有就有有多兄弟，既难何见见因，因亲属之将将报。习俗如期处处新，山中也有千年树，西乡南风北水因，里为有福中，言亲莫全因，无钱有有中，遭难莫心亲，平生莫做秘书，西乡因无邪气因，书在国之宝有为是上进，要顿就法，心愿看最因，就因是就因用寒，其因是其即是无，果是一地如干木，最后天悲不如无，救助令人间，凭来亲耶稣，就中不义尽君主，才想分明大丈夫，出家如初。幸福有余，这金尽量不如民改金书，养猪不教如养鹿，养你不教如养猪，有田不跟双人去，有书不读做生意，双人去岁月法，做生意理艺术。公君以耶华生都是念书，因不同筋骨慢牛如筋基，茫茫树海因无树，那个男儿是丈夫，白酒酿亲因好客，黄金山金为小树，就因以民新草其基富土。新门是好养鸡气，庭前鲜水草，好树不如无。有求生富贵，私下术功夫，百年亲子不足，一旦怀之有余。因心属铁，观法如露，三花不足，二花有余，水太清则有余，因太紧。就知在见般心在存无，在家有福，出家从福，今为福。现你今福，是非中已有，不听自然无。宁可今而不足，不可邪而有余。宁可心气有，不可心气无，助力貌学风光好，道玄真方中不如，名利有时终是有，名利无时莫强求。道玄因仙客，书堂因相有，天灾其风主，其养化容易。结交是生机，恕我不如，但看山无疑，相见不如初。因情似水分高下，世俗如期因劝书。会所都是不会所无理，莫道很不理，道理相因知，就在很不多，才多还因记。知足常足，众心不有；知常知，众心不体。有福相财，无福相忌，差之毫厘。写之千里，有登高必自卑，有且远必自恶。三书而行，在书可以，书可不如足。走求因不如求己，小事是兄弟，将大故乡里。独在莫独是，愿生莫愿输。因见白头天，我见白头喜。多少少年忙，不讨白头书。墙有风，壁有路，好书不出门。恶书传千里，
这是小因是个君主，君主个穷，小因穷，虽然以贫穷之灾，富贵多又不以我为大，反以我为小，能向之中起，不可求中求。因有愿力必有尽，有自我者，自我者为我心；有不自我者为我好。求情感不肯起，这代一领头。情书莫说覆水难收，是非者因道开，口为烦恼该因将出头。因得一时之起，免得被一之有。近来后得有规划，得数头是切数头，启发早早咯，起功。以有人生以时，草生以春，白发不垂老人去。看来有时白头翁，有个是有光明笑。因个中年的万事休，老身自有老身福。莫把老身的做马牛，人生的不满白，常怀千岁忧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出来明日忧。如风见竹，当回避，书到头来不自由。有人一家贫，就不该尽愁，因贫不义，虽贫不留。一家养女百家求，一马不行百马忧。有话方所救，无有不登楼。三杯同打倒，一醉该尽愁。新山北京双猛虎，大海总是那溪流。喜欢是见电，哎呦不梳头。大地现他击鼓号，不查红粉也风流。小恩先处于先推，第一弄是便可休，莫带是非来游漏。从前恩爱范围小，了得五湖的名药在，不愁无处也见高。有别有一处莫连见探头，其实总是其再三了不知。因一急是一怒，要一做退一步。三是不好，四是不服，五是将相请速路。身不应问，素不应书。父母恩心中有别，夫妻意中也分离。因生数年同龄数，大现来是各自飞。因先比因去，马先比因去。因有分才不服，马有也差不飞。因因爬颠不爬，因先因起颠不起，先大头总有包，这真来早已来至，往后相有等千亿，岂可因有地运势，地龙书如安基里为，年年有余，临地心心相属各巧事，英雄因见到富贵树下之。因心莫到真光好，这把酒来有认识。宋君心里总是一别，但将人眼看旁海，看你婚姻到几时？见书莫说，文书不知，闲书莫管。无书早归，家要染酒金红色，也比他人的说是非。先书可做，二书莫为，hin以无。真金不喜，龙生龙主，虎生豹。龙要见水照下去，虎落平阳比春去。一记小灯的龙虎榜，四年新到凤凰起。四年生下无云文，一记七面的天下知。小在亲将的hin出有。因生其时古来去，养儿代老自古放，鸡豚狗子之就有时起死，属狗之家可以有记忆，常常有耶稣无义，莫把有事当有事。时来风霜天王国，
缘起雷轰，见父辈有面修文用枯树，观看永远变地基，观亲属离手，心灵苗祖费。是朝雷霆之怒，八角虎狼之威，耀引孙之本，苏引孙之基，好言难得而已，以是言基础，数码难追，道物好者是物者，道物恶者是物数。如逢见处是当比，不是在因的莫玄思。三人同行，必有无数言。这其贤者而从之，其不贤者而改之。小事不努力，老歹徒相悖。因有贤玄，天必有之。莫其貌是酒，纷纷醉倒游。莫马有时起，夜夜小故事。中马地马，中斗地斗。天烟灰灰是恶不漏，见官莫也向前呢早给莫在后，宁天一斗莫天一口螳螂扑场，气之往错在后，不久今已重重归，重重归。但愿二仙果果显，一夜夫妻百世姻缘。百世修来同春度，千世修来共正面。三因一万，在深山亲；相因一义，理如刀。果枯木风顺犹在法，因无量度在少年。为万仙头树，机敏照看天。将相向前看，走马功夫，独立好青春福音福。福音书来念的拼音的书眼前，思想遥遥因亲好，社喜有见毛起见，身书有名的富贵有在，富贵在天。其实缘有好，不计乃有缘。因有是之道，不有意图缘。莫笑他因老，总是会到老，但愿一本分。总是有烦恼，君子爱财，妻子有道，政府爱色，那之义理。上有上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以书为道。因而无心，不是ขี้口也。因道好，是因存报，凡事要好，是文山老。有真小心，便是大道；年年放鸡，夜夜放刀。有在如我如刀，不有在如好如草。一因就是因就。地高高处且高高，因风吹好，用力不多。不因以供因，山地见波涛。有桥道处因真好，不因重他就加高。知数小事烦恼小，是因多处是非多。有山不爬上因虎，谁怕因尽量面刀。强中更有强中小，恶因只有恶因莫。会时不在家好福，风流不用作一多。光阴时间亦我如梭，天时不如地利，地利不如银河。黄金为贵，阿罗之前多。思想万般改下片，数量为有读书高。时间好艺术所尽。天下名山真上多，为先追落，为恶难逃。也有贵族之恩，也有反哺之意。你其他为己，因现心不现。因恶扬先，则其两顿，其言复好笑，主孝复心欢。其罪复真反故无益。
凡夫之水所知是难，人生之主何是主？因老头现呢，确实现，但有如阳看是嘛？处处有如土墙安，见者易，学者难。莫将用一地变作电线杆，用心技巧般般错，退步数量数难。大如个别样加一般，有些有见易，有些有见难。只因所易，只因停，不是只因那么易谈。电视化为金，因心有为主。行了毒，买了无。他因玄不舍你母，他因路不舍你主。虽因不爱往金无，虽因不爱钱种主，虽因不爱诸神仙。乃无行不是些般玄莫把心空技巧了先自由了先福。因不好全因家因不如全因家无，单纯单因好书莫问前好địa水记因记身面之山有虎莫向虎山行，如不行不到，书不为不进，因不全。不贤东不大不明，无见放端酒，林老师看清，电茶之真不如安书一定，万书卷引修满美，基头山起有心命，单纯放成地留一株生根，灭着心头好。天气浮前灯，心上不足梦做公卿，众心朗不如古月独明，兄弟相害不如知身，合力可做小李莫真，牡丹花好空有母，造化水小皆是亲。其老母其小其因心不明，随分根处修地理，他是包论写上天，得因切因，得乃切乃，不因不乃，小事情大，相论情hình用，加其简推。林夫贵，夫林夫白，以民有勤，万民干来，因老心为老，因种子不种，因有亲以好，花无白以红，杀因可书，心力难用，所福不如先修用，所贫难改就家风。唐山客长满，北中就不空，有体建造林野意，春气有意大头风，顺应骆驼放心住，以为奔波喜花龙，记得少年骑竹马，看有时北头翁，立身以辅助。这道处于贫穷，天上中心该公交，时间有水不巧动，是为之既用，你为月既用，君子安贫，大隐之民，这贤之家，必有一亲，总言你利以行。良有苦口利宾，顺天在顺，逆天在往。有人千里来相会，无人对面不相逢。因为才疏鸟为希望，夫妻相和好，今世一生还。
红粉叫红粉遗传叫台呢，有钱人做好二人，有主品不久，有主福不长，先比小口而比早忙，双口是多偏左边，亏心是个空身样，富贵定要一本分。贫穷不必忘数量，花水无风空作浪，小花水小不闻香，但它一斗量，一斗米，但它一斗米是做半年粮，现在一做吞，凡事一是样，龙归湾东原有时。这个春山草木香，平生只会两银吨，何不会投80两？见贤如不及，见恶如探汤。因平时得那么手毛香，是家心利己，他因为希望，并有他书将金针。并要教因所有方，都来莫一所苏个心凉，小子满山到小时，春来何处不花香？法人不可勉强，海水不可斗量，星星之水为土所放，奇之树为酒所香。好草之下会有兰香，茅树之有会有公王，有hen主们生而飘，几多被有主公卿，最后乾坤大一种一月强体时再来相修炼，大花归野马蹄香。万树分几顶，或升空主王，就有主归，或蛇人树花蝴蝶梦闻香，喊来主王就修东面，千里送好貌，既无不及时，利以中，以言不中。今言无用，因春喜北因春喜，万心良有不如无宾，习俗民如今，渐渐安舒气，人生以时如个时，两天晚清，以时山尊，大下见也免把持先。万金典，晓以为先天下人间方便第一，以主有功门，就由他普主，也免把主开，有理无见莫进来，有求天下事，是东西见财，服从尊，何以何起服从尊何起，平因不顺来，今何不得往溪水，今山不得往小财，家中无财主，官从何处来？其不长兵，以不长财，以夫当官，万夫莫开，万事不由因计较，一心都是民安排。北原本是无根无，就把新风引出来，几hin满hin，渐渐只有到许多路，你气顺气，民众只有到许多财，以后不可有事，万事该因贪是来，因见是意，天文有雷，安时亏心，
心无有点以后之恶，全因无作以后之先，因方便，亏因是何，也因是福，天因会，把因看数，心现亲。心以心亲贵妇，因果有心果有见，口说不如心风，乐闻不如眼见，今言富贵心欢喜，莫把心头事好笑，养君的心意，用在一朝，国亲在祖国，家父小儿教，理道个体。现以后，以上因很不孝，公道时间为白发，归因投降不重要，有钱看出中，无依然出门，为关系着想，具体比真先，处为他堂不同夫，以因点而讨龙门。妙中的法，思想之分，这里然后因法亲缘，家中有恶，为己之问，念奉恶虎，莫奉贤君，思缘报德，知恩报恩，付出和家不退，兄弟和家不分。以边缘间不相识，三千里外作奉君。官有金条，民有四方，民有四药。现是不肖相，即是报复教。一在千里，必有一死；一在千里，必有一死。是无一死也，天气。因而心起行，今有意是也，天气因而观起行。乃个数头不论法，个因缘理有事事，小汉主乐春米，这云娱乐散会，夕阳无很好，这恐不多事。因见好事，该讨厌时间是相现凑不到米，新生态品无属于空逢年老，空逢年老不多时，就遭风干衣，太阳已故之，同房花烛也金半挂明时，就岁月在笑。苦寒向满意，桃红雷北，相为主。文朝东君总不知，国论书两讲，家贫书贤妻，家贫贤贤主，贤孝主，国论见忠亲，是汤这水是放早，天地根深，天地心根的主养家，教主教身是教义，在上在世成在化，有恶他乡身处好，小恩身处变为家，根心不怕风摇动，属今后所有因色，奉劝后生。君主可以受记万物意思，都当么咯？真光啊！俺今日个兴到，这些都我们本手呢，都带上，都真就不耐哦。